大家好，今天要跟大家分享这个3种小动物的做法。3种。那第一种呢是小兔子。小兔子呢，我们首先取一条长线。那这条长线呢，大概在45到50公分左右这样。然后首先呢，我们先取它的中段的部分，中间的部分，然后折一个小小的一个方形，小方形。好了之后呢，我们用我们的笔来做它的兔子的一个耳朵的一个地方，这样，我们把它折下来。那这个耳朵的长度，我是觉得做长一点可能会比较可爱一点。好，然后把笔拿起来，这样就先得到2个耳朵，然后再来呢，准备一个脸的部分，先把2个耳朵先折开。然后因为这个耳朵会开掉，所以呢，我会先准备2条不一样颜色的线，先把它缠绕起来，在这个耳朵这个交界的这个地方，先把它缠绕起来，绕3圈就可以了。哦，做这只是要做一个固定而已，尽可能把线缠绕排整齐一点，这样排起来会比较好看。好，把它收起来。另外一边也是一样，做一个缠绕的一个动作。这样算起来，应该是4圈了，3圈、4圈都可以，只要耳朵不要开了就行。然后把线尾夹起来。好，那这个耳朵的部分先这样固定。好了之后呢，我们要做它的脸的部分。脸的部分我们可以用手折就好。我们用我们的手指头折一个，把它的脸折成像一个包子的一个形状这样。好，一个脸一个包子的形状。接下来呢，用一条白色的细线做一个缠绕，旋转缠绕。绕个4、5圈，然后把它多余的线剪掉，夹起来。好，然后再来身体。身体的部分呢，我会做有一点像三角形预饭团的感觉，这样，有点三角形的感觉。这样掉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下面这边呢，再给它一条细线做缠绕。下面就可以多缠绕个几圈。好，多的线我们把它剪掉。好，小兔子的身体完成啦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就是做小兔子的眼睛了。眼睛的话呢，我们先取另外一个1.5的线段，先折一个勾勾。然后挂在它的脸上，然后把这个边边给夹紧，把这个勾勾呢挂在这个夹在这个脸的边线上。然后接下来呢，给它搭配2颗眼睛。那小兔子眼睛就是红色的嘛，我们就会找2颗红色的珠子，把它放进去。好，大家眼睛会跑来跑去是正常的，因为我们还没有固定它，还没有地块感。那珠子穿进去之后，我们就把这个边封起来，然后拿剪刀把多余的线剪掉。
然后把这个地方给夹紧，让它不要开掉这样。好，接下来呢就是调整那个眼睛的位置。好，那我们要滴快干的时候呢，先给它垫一个小东西在下面，免得到时候就滴到你的桌子。眼睛的位置你就可以调整一个你觉得适合的一个角度。然后给它每一个绑的位置都给它一个小小的快干。好，那这个小兔子呢，这个造型呢，基本上呢就完成了这样。好，因为它现在刚滴，所以它没有这么快干，我们就先把它放旁边。好，那第二个造型呢，我们要做的是小鸟的造型。那做小鸟之前呢，我们要先，因为小鸟它做的速度还蛮快的，但是它小鸟也是有眼睛的，所以我们先做一个做眼睛的一个固定的一个动作，不然等一下等它干掉也是要一点时间。我们先拿一根比较短的线段，一个比较短的线段，然后呢，先给它滴一滴快干，让这个珠子呢可以固定在这个线上面不要滴太多哦，滴太多的话会很慢才干。好。先做一个眼睛，然后放旁边等它干，然后接下来我们做小鸟的身体。那取一个线段长，1.5米的线段长。那小鸟的身体的话，因为这个是一线成型的，所以呢，大多长度也需要留长一点，差不多在50公分左右这样。然后首先呢，我们先取这个线段的大概2/5的这个位置，先做嘴巴的一个动作这样。我们先给它折一个 V。一个尖尖的 V， 然后呢，用工具的尖端夹它的两侧，一边夹一次，夹一个小小的尖尖，这就是小鸟的嘴巴的部分，这样。小鸟嘴巴的部分。然后呢，2/5这边比较短的这边呢，用来做头部；那3/5比较长的这边呢，我们用来做肚子跟翅膀。好，首先呢，我们要先做它的身体头部的部分跟下面身体的部分。那我呢，通常呢都会先从那个下面开始做。下面呢，因为小鸟的肚子是圆胖的，所以呢，我会先给它做一个胖胖的肚子。好了之后呢，做翅膀的部分。翅膀的部分呢，大概取差不多尾部就是一点点的地方，先把它折一个尖尖的，有点像水滴形的感觉，然后再给它加一个小小的圆弧，那这个就是它翅膀的部分。把它折一个小小的圆弧进来，这样子。然后接下来呢，头部这边，因为头部这边它也是有点圆胖的，所以呢，我们也是取一个漂亮的水滴形。好。那这样子一个基本的小鸟的一个雏形就已经有了，然后接下来呢，我们要把它的，因为它这个会动来动去，我们要用尾巴这个地方把它固定，转一圈，好，然后把它夹紧，好，这样小鸟的身体基本上就不会开掉了。再来呢，要做它脚的部分。那我们大概取一个差不多20公分长的线段，然后等一下会缠绕在这个下面这个脚的这个位置。我们先给它折一个小小的 U。好了之后呢，我们把它套上去，套在这个脚的这个位置。然后呢，我们做一个简单的旋转缠绕的一个动作，差不多绕2圈就可以了。1圈。那这个地方因为比较小，所以它会比较难整。我会建议使用工具来辅助，夹紧之后呢，再把它绕个2圈这样。好，第2圈，好，这样子呢就完成了。好，这样子，然后把它夹紧，靠拢夹紧，这就是脚的部分。好。那接下来呢，还有一个尾巴的部分。尾巴呢，我会把它裁稍微短一点点，
然后呢，用我们的夹子呢夹住这个尾端，把它卷起来，卷起来。收尾之后呢，接下来用我们的手捏住这个小小勾勾的地方，把它转进来，转进来。这转的部分可能要稍微练习一下，抓一下那个感觉，这样，这样子。小鸟，好。会有一点松松是正常的，因为我们还没有滴快干固定它，所以它会有一点松松的。好，小鸟的身体跟尾巴跟头都完成了，这时候呢，我们就可以拿刚刚那个做出来这个眼睛哦。我们接下来呢要把这个眼睛先修掉一边，其中一边。好，接下来比一下这个小鸟眼睛的位置，该要摆放在哪里比较适合。好，那我喜欢在这个位置。这个位置，所以我会在这边折一个小勾勾，哦，把这个眼睛要夹的部分呢，先把它取出来，然后呢挂在它的头上。好，接下来呢，确定好位置之后呢，我就会把它夹固定了。好，这样子才不会太长，太长都要碰到翅膀去了。确定好之后呢，我们把它夹紧，把它收起来，把它夹紧。好，这样子，小鸟基本上这个造型就完成了。这样，那当然一样的，也就是还是要来给它滴一下快感，在每一个关节的位置呢，我们就给它一小滴。好，这样子呢。它就不会开掉了，好，刚刚的小兔子已经干了哦，现在这样眼睛就不会动来动去了。那这个呢，你可以把它绑在其他位置，或是做花插，都还蛮可爱的。哦，加个月亮的话，我找我的月亮。加个月亮的话，就有中秋节的感觉了。这样，中秋节的月兔。好，最后一个小动物呢，我们今天分享的最后一个小动物呢是猫咪。猫咪它的难度会稍微比较高一点点，但是也是很可爱的一个造型。这样，好，首先呢，我们会取一个60公分长的线段，因为猫咪它有比较多的位置要做，所以那个线段要比较长一点，然后一样从中间开始做，好，先折一个尖尖的头的部分。好，这个是要做那个耳朵的部分这样。然后呢，再来给它2个尖尖的三角形，好，耳朵尖尖的，然后旁边侧边我会给它做的有一点圆圆的。好，这样子。接下来做猫咪的脸颊，大概取差不多1公分多一点的位置，先折一个脸颊的宽度。好，接下来这边呢，我会把它做的稍微比较圆一点。这个地方就要稍微调整一下，因为每个人喜欢的脸型不太一样。好，这样子是我想要的一个脸的一个位置。好，接下来呢，把这2个脖子打开，因为这个猫咪这个形状呢，它这个脖子这个位置呢，它是会松动的，所以呢，我这个时候呢，为了固定它，我会给它做一个项圈的造型，所以呢，我会在这个脖子这个地方加一个圈圈。首先呢，我先给它折一个弯钩，小弯钩，然后扣在脖子的一端，先把它夹紧，然后决定好脖子的宽度之后呢，把它折过来，把多余的部分剪掉。
然后因为它这样还是会动来动去，所以我们再把另外一边也给夹紧。把脸型调整一下，不要让它跑掉太多。好，再来第2条。我项圈的部分，我通常都会做2条，比较保险一点。这样看起来比较宽一点，比较可爱。另外一边把它折过来，好，多余的线剪掉。好，比较蓬的那一面，比较蓬的这一面，我会朝外做外面这样。好，这样子猫咪的脸型基本上已经固定完成了。接下来是身体的部分，身体的部分我会折一个有点像水滴形的一个形状这样。那因为这个是正面，所以呢，等一下尾巴我就会坐在它的背面后面那边这样。好，那这个屁股的这个部分呢，当然我们也要给它固定一下，我们就会拿一条细线，拿一条1 mm 的细线呢，绑在这个下面这里，缠绕大概3、4圈就可以了。好，4圈了，然后呢，把多余的线剪掉。收紧。好，再来呢，我们要做它的尾巴的部分了。这样，那前面这一条线呢，基本上我就会直接收尾了，因为等一下用不到了，我就会直接收起来，这边就不动它了。等一下再收好，先把它打开，等一下再收。好，我们先做尾巴。尾巴的话呢，我会做一个 S 型，绕后面做一个 S 型。用徒手折一个 S， 然后呢，因为猫咪的尾巴是有厚度的，所以我会用这个圆珠形的工具夹住这个尾端，然后把它折一个，顺着这个弧度，这样子，顺着这个弧度呢，跟着它一起再做一次，做一个尾巴的一个造型，这样。然后呢，这个固定呢，其实是要绑在线的另外一端的，就是绕在这个圈圈上的这样子，把它绕到前面来，然后呢，用这个线尾这个部分缠绕在这个猫的这个身体上做一个固定，然后绕1圈之后呢，把多余的线剪掉，把多余的线尾收进去。所以我刚刚这个地方我后来没有先收，因为我觉得尾巴绕回来之后下来，它需要一个地方可以绑，刚好就绑在这个圈圈旁边。然后剩下这个小线段呢，你就可以做一个你想要的造型，或者把它剪掉也可以。那假设说我们今天想要给它做一个小造型，譬如说我给它做一个小爱心好了，我做一个爱心的形状，小爱心的形状。这样子，小爱心的形状，然后再把多余的线剪掉，然后把这个线尾塞进去，这样子。好，猫咪，这是它的尾巴的部分，这是它前面的部分。那这样其实它本身是没有什么功能的，所以我呢还会再给它做一个可以吊的一个扣头的一个部分，这样。那扣头的部分呢，我们就可以用刚刚剪下来这个线段，给它折一个小小的圈圈。折起来的圈圈就是这个形状，这样子。然后呢，我们再把它绑在它的头顶上的这个位置。做一个
固定的一个动作，这样把它旋转绑上去，这样绕个一圈就可以了，绕个一圈，然后剩下等一下把它夹紧。那我会建议呢，如果说是要当饰品的话，我会建议用硬质的铝线来做。但是一开始初阶练习的时候，其实还是用软的比较好操作，因为硬质的它，曲线上可能不是那么好掌控，但是当然它会比较坚固一点。那软质的铝线的话，就是比较容易变形。好，像这个扣头的部分呢，就完成了。那就等一下就可以加个链子吊起来，或者加个钥匙圈，或是加个链子吊起来，这样。好。那一样呢，记得还是要给它滴一下快干。好，那这个猫咪呢也完成啦。所以今天呢，就是分享这三种造型，就是兔子的、小鸟的，还有猫咪的这3种造型，这样。好，那如果说软质的铝线用完了，想练习硬质的也是可以的，因为真的硬的做起来比较耐久一点，比较坚固一些这样。好，这个就是今天的那个动物的分享，谢谢大家。